原标题：麻痹大意。昔日国舰于月光之下惨遭伏击，美海军第一悲剧印第安纳波利斯号于1930年3月31日建造，1932年11月建成下水服役。该舰下水后，由于其规模和火力等比其他战舰更为强大，因此颇受美军欢迎，被称为海军的骄傲。罗斯福总统更是欣赏，将其命名为自己的国舰。印第安纳波利斯号并非普通巡洋舰，而是一艘9800吨的重型巡洋舰。和平时期，它在大西洋和太平洋上作业；在20世纪30年代，它曾几次接待过罗斯福总统，其中1936年1月至12月两次航行到南美洲。二战期间，美国参战后，印第安纳波利斯号在西南太平洋上担任高速运输任务，直到1942年春天停泊在阿拉斯加的军港位置，在那里服役近一年后，1943年2月，他击沉了一艘日本运输船。同年，他成为美国第五舰队的旗舰。1944年，他参加了吉尔伯特群岛、马歇尔群岛和马里亚纳群岛的大搜捕，还在中太平洋内起到了震慑日本的作用。1945年2月和3月，他又一次成为第五舰队的旗舰。在二战中，印第安纳波利斯号建立了卓越的功勋，同时也负过伤。1945年3月31日，他被飞机击伤，差点沉入海底。1945年7日，第二次世界大战已接近尾声，法西斯轴心国中的德意都已投降，日本军国主义者也已日薄西山，失败只是个时间问题。1939年，美国开始研制原子弹。1945年，由奥本海默领导的阿拉莫斯实验室制成了两类原子弹，一类是枪式油弹，称为瘦子；另一类是内爆式原子弹，称为胖子。1945年7月16日，为了迫使日本军国主义者早日投降，决定把名为胖子和小男孩的两枚原子弹投到日本长崎和广岛。但是怎样将原子弹运送到提尼安岛空军基地，曼哈顿计划内部产生了严重的分歧。空军方面主张马上将原子弹空运到提尼安岛，这样可以尽快结束战争，从而减少成千上万美国士兵的伤亡。海军方面则对空运的安全性提出了疑问，担心万一空运起飞失败，整个旧金山会从美国地图上消失。毕竟这种炸弹威力太大了，所以他们坚持要海运。最后，研制原子弹的科学家、政界、军界领袖们还是选择了海运这一相对较安全的方式，归根到底还是因为原子弹还从未在实战中使用过，必须做到万无一失。为了完成这一特殊而又重大的使命，海军方面将任务交给了当时正停泊在旧金山海湾的印第安纳波利斯号重型巡洋舰。7月15日，印舰离开马雷岛海军船厂，行驶到距亨克斯海军船厂不远的旧金山湾抛锚。中午时分，原子弹关键部件在严密监视下被吊装上舰。次日上午8时整，印舰奉命起航，半小时后驶过旧金山海湾的狭窄地段，向太平洋进发。该舰舰长为麦克维上校，他得到的命令是以最快的速度赶到提尼安岛。至于为什么，他也不知道。他指挥自己的军舰昼夜兼行，终于在第四天早上抵达夏威夷，驶入珍珠港。印舰在珍珠港内停泊了6个小时，补充燃油和各种军需品以后，再次起航。他又向西航行了330海里，于一周后的7月26日安全抵达提尼安岛，在旧海岸半海里处抛锚停泊。随后，负责执行的各级军官立即小心翼翼地将原子弹关键部件运上岸。至此，印舰圆满地完成了运送原子弹的重要任务。
该舰完成原子弹部件运送任务后，又接到命令取来特岛与战列舰伊阿华号会合，进行射击演练，为未来盟军登陆日本本土做准备。不料此行却拉开了这艘昔日国舰悲剧的序幕。1945年7月29日夜晚，印第安纳波利斯号巡洋舰从提尼安岛驶出后，正好与一艘日军潜艇迎头相驶。当时该巡洋舰驶往莱特岛，而日军潜艇1-58正向关岛方向行驶，相距仅约15000米。鉴于情报表明这一带海域很安全，而且天已经很黑，因此麦克威上校下令军舰停走之自行，而以直线方式行驶。不仅如此，巡洋舰为了节约燃料，开始以半速前行。日军潜艇发现美军巡洋舰居然以慢速直线行驶后，由于担心这是一种圈套，日军立即进行360度的扫描。然而他们惊喜地发现巡洋舰周围根本就没有任何其他美军舰只护航，是汪洋中的一只孤舟，机不可失。日军潜艇立即机动到攻击位置，随着艇长一声令下，一枚枚鱼雷向巡洋舰扑去，共射出6枚鱼雷。第一枚鱼雷从巡洋舰的舰首边上掠过，3秒钟后，第二枚鱼雷击中了巡洋舰的要害部位。42秒后，巡洋舰的弹药库爆炸，火光和浓烟立即笼罩着巡洋舰。剧烈的爆炸声划破了沉寂的夜空，巨大的白色水柱腾空而起，印第安纳波利斯号的底部和舷侧被炸得几乎粉碎，舰上的内部通信全部中断，所有管道均已破裂。瞬间，军舰开始向右严重倾斜。15分钟后，半吨级重巡洋舰印第安纳波利斯号就被无边的大海吞没了。幸存者遭受了更大的折磨，一些官兵当场死伤，幸存者纷纷跳海求生。21分钟后，军舰沉没，士兵们不仅要面对海面上刺眼的阳光和食物的匮乏，还要面对鲨鱼的围剿。数以千计的鲨鱼的攻击行动持续了4天多。第一天上午，平均每个小时有6人丧命于鲨鱼。美救援部队赶到时，近1000人的求生者仅剩381人还活着。印第安纳波利斯号的沉没并非偶然，它充分暴露了当时美国海军思想上存在麻痹轻敌、制度上有不少漏洞等问题。印第安纳波利斯号的悲剧是海战史上一面很好的镜子，富有深刻的教育意义和间接作用。中国有句古语，行百里者半九十，他告诫人们，越是在胜利的时候，越要倍加谨慎，切忌骄傲松懈。想看更多的军事历史内容，了解更新的游戏相关内容，关注战舰世界微信公众号，前往官网网站。军事游戏，一步到位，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